大家好，为各位介绍下面一辆商品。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车型是黑曼巴哦。那为各位介绍呢，是一组这个照后镜前移加上大风镜的一个组合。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 JSTC 所设计制造的这个专为黑曼巴设计的这个大风镜的一个部分。那 JSTC 呢有单出前移照后镜前移单前移部分。那也有出高凸的这个小风镜的部分。那目前各位所看到呢，就是另外一款大风镜的部分。那大风镜的部分呢，来为各位做一下讲解一下。透过影片大家来看一下。那冬天到了很多人都很喜欢用大风镜的一个部分来做一个安装。但是呢，在这个部分呢，我们看一下大风镜的设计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支架，包含它的内支架，包含整个外面的照镜搭起来部分。那当然，长短风镜呢各有利弊，要看自己喜欢。但如果你比较长期长途的部分，那当然你可以选择舒适一点的大风镜部分。那就这个部分呢，来为各位做一下讲解。那 JSTC 我们先从这个支架好了，它的支架呢全部都是从内铁架做延伸出来，不会只有锁在外壳，也不会用前后两片铁夹起来这样子的方式，全部都是从内铁架做一个延伸，然后把铁架锁在这个车台上面。然后再把这个铁架做外部铁架的一个延伸，为什么这样才会坚固，才会不容易晃动？然后它的风镜的部分呢，全部都是采用射出成型，然后硬化处理。我们看，尤其看这个镀钛的这个风镜如果你今天没有硬化处理，稍微起它整个就会花掉。那如果你有硬化处理的话呢？你水洗一洗，擦干，基本上就很干净，就跟现在一样。当然随着时间上，它前面的一个这个磨人当然会慢慢的老化，但是它非常能够延缓，不会像一些一开始就开始用没多久就老化掉这个是有硬化的一个好处。像日本的一些高级休旅车种，他们的风镜其实都有做硬化处理。有没有做，其实看得还蛮清楚的。有硬化，你会发现它特别透一点点有特别透的这个感觉这个也是一个方式可以下去做判断。第二个，在照后镜的部分，照后镜呢基本上因为大风镜关系可能会有干涉的问题，所以呢他们配的这个照后镜呢都是属于长骨的一个方式。那长骨方式呢，它会比较外面一点点，但是其实你从正前方来看它只是比你的把手多一点点，并不会非常的夸张。但是因为它毕竟是长骨，会往上拉，所以你在视觉上感觉你会觉得照镜会比较长。但是这有好处，后方的视野会变很好然后我们往前看，它这个是可以收折的。收折下来的话，就像这个目前现在这个状况，在你停车的时候就会比较方便。那我们看收折之后，这是把手，这个是收折之后，所以呢，它收折之后呢，它的宽度是小于了这个你把手的一个宽度小于把手的宽度，所以呢，要放回来也是 OK。那你也可以往后折，但是后折的部分是有受限的因为长风镜的骨架在制作方面的关节跟一般的会有所不同，它的受限也会比较不同，它可以往后折一点点，但基本上在收折的时候还是建议全部往前方做一个收折。然后我们看一下铁架的部分，铁架部分呢有两个重点然后第一个它是支撑外部的零件，那外部零件就像风镜，就像这个照后镜，还有一个方向灯。因为原厂方向灯是在这边，它必须做一个外移，然后把整个铁架把它合上去。那铁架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骨架非常的粗非常的粗，所以呢你也不用担心说它会震动。在支撑风镜的铁架就会比较小，在下面支撑整个照后镜重量以及风镜的支架上，我们
看一下，它就会非常的粗。哦，这个看起来至少有超过5 mm 以上，有大概到6、7以上的。哦，其实这个是非常的坚固。然后在这一组是可调式的一个部分，所以在可调式的部分呢，你可以调整。我们看一下这边有9岁的一个部分，所以你可以调整这个风镜的上下的高度，以及我们看一下这个部分也有9岁的部分哦，可以调整这个风镜进来一点或是出去一点。目前是在出去的状态。当然，你可以调整你的个人的喜好，你的风镜想要进来一点还是出去一点，配合两者下去做一个搭配，你可以得到你风镜所要的一个角度。那从里面往外看的话，它的视觉的这个透度也是 OK 的，也是非常 OK 的。那这个就是在长风镜的一个部分。那当然，我们还有这个高凸的小风镜。那大家记住哦，长风镜你用，如果用小风镜，支架是不能通用的支架是不能通用的。所以你今天如果决定长风镜的部分的话，你今天改天你要换小风镜的话，那它的锁点是没办法对应的，除非你另外钻孔也要看小风镜的宽度够不够。基本上我们目前为止没有特别去试，大家以后会去试试看。那确定是不能通用确定是不能通用的一个部分。那镜片的话呢，这个是内发的一个款式，也是这个最多人所喜爱的一个款式。它没有太多的棱棱角角然后呢造型的话呢也是非常的中规中矩。然后颜色有2个，一个目前各位所看到的一个镀钛的颜色，还有另外一个是单纯的熏黑，2种的透光性都还 OK， 你可以看到前面的路。当然在晚上的话你可能会比较看不到但是在白天的话至少说你可以看到前面的路，不会像有一些是销售整个烤漆喷黑的一个款式，那个说实在就不是这么的建议。那喜欢朋友们可以参考看看，或到麦可仓库汽车精品来做一个选购。谢谢大家。